九九三，大家宝宝们，大家晚上好。然后我是本档的接档主播，我叫妹妹。有喜欢我的可以点一下我的直播室通知。手机用户头顶上一个有个爱心，里面有个关注，可以点亮一下。看跳舞就来九九三，二十四小时即专业又颜值的跳舞，即二十四小时即专业又颜值的舞蹈频道。然后我们开始跳舞了，扣一下瑟瑟的表情好不好？我们扣一下瑟瑟的表情，开始跳舞了。开始跳舞了，瑟瑟的表情，好尴尬呀。
你不喜欢衣服吗？这衣服不好看吗？这衣服不好看吗？真是的，这衣服这么好看。然后打一下广告，看跳舞就来993，二十四小时既专业又颜值的舞蹈频道。然后我是本档的接档主播，喜欢主播的电脑右下角这里有一个直播室通知，手机用户头顶上有一个橙色的爱心，里面有个关注可以点击一下，上方五星午休 happy 的预约可以点击一下。哎，我说什么来着？哦，我开始跳舞了。然后我的小黑板呢？哦，就我不能换裤子，我只能穿牛仔裤跟你们跳舞，不能换裤子。就想要看我穿短裤的，只能回家看了，不能换裤子。然后我有准备两支舞蹈，我有准备两支舞蹈，一和二。第一个是 stick， 第二个是痒。哦，你们想要看我为你们跳哪支舞蹈，就把一或者二刻在公屏上。第一个是 stick， 第二个是痒。想要看哪一支舞蹈刻在公屏上呢？我屏幕捕捉一下。我只能穿牛仔裤给你们跳舞，牛仔裤那么好看。这是的。然后我捕捉一下屏幕，一和二刻在公屏上，我数到五，捕捉到谁我们就跳谁选的舞蹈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来自天哥选了第二支舞蹈痒，穿牛仔裤跳痒真的好吗？然后哥们手里免费的星星可以点一点，免费的花花可以送一送，麦上一二麦的主播室通知可以点一点，谢谢。我们开始跳舞了，磕一下色色的表情。我怎么感觉今天说话有点大舌头呢？我是个假的四川人。我们磕一下色色的表情，开始跳舞了。你们要多夸夸我，多哄哄我。没事就夸夸我，哄哄我。懂得吟唱它，有满满一抹柔光，值得。
叫做痒啊，我那首歌叫做，那首歌叫做，那首歌叫做什么？那首歌叫做咯叽咯叽好痒，那首歌叫做好叫做痒，嗯，然后嗯，哎，我说什么来着？我没有点直播室通知的，记得点一下我的直播室通知，手机或头顶上一个橙色的关注，可以点亮一下。我不是大舌头，我不是大舌头，不是，我不是大舌头，嗯，我就说话有点点口音，一点点口音。然后我们还有一点点时间，我们跳着下去了，我们跳着下去了，跳一支可爱一点的舞蹈，我们跳着下去了，嗯。看跳舞，就来994/24小时既专业又颜值的舞蹈频道，嗯，夸夸我。Hello, 你才笨！听说我笨。Out there.